吃什么？菲比有什么好介绍？咖喱咖啡蛋。行啊，去巴萨咖喱买材料。那我跟人吃这个饭呢，是要来拜祖先。饭啊是啥物？哪做哪跟你讲伊的故事。咖啡蛋酸香鸡，我人会使吃不了。欢喜小爸爸礼拜日米时九点 ，Astro 欢喜台准时出菜。